大家好，我是性车帮小沈，在我身后是一辆奇瑞的瑞虎3，在走颠簸路况的时候出现这个后轮异响。现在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故障原因呢，我们把车举起来以后一目了然。它在走颠簸路况的时候由于没有减速把这个后托变都已经挂坏了，减震器现在已经脱落，因为后托皮也是在这个地方固定的减震器。为了我们驾驶的安全性，所以我把这个建议更换一个新的。现在我们把旧的给拆下来。所以我建议大家在走颠簸路况的时候，一定要把速度给降下来，以免出现意外情况。这个部分呢是减震器固定的最重要的部分，所以说这个不建议维修，因为存在安全隐患。现在我们把新的摆臂给安装上去。因为刚才我们把这个刹车油管拆下来，现在放一下空气。所以我建议大家在走颠簸路况的时候，一定要把车速给降下来，否则会对我们的这个安全造成一定的隐患。大家有任何用车问题，可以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“星车帮小沈”进行提问。喜欢我们节目的朋友，请记得点赞加关注，咱们下期再见。西瓜视频。